你们不养狗永远都体会不到狗向你们奔来的这种喜悦。奔偏了，老师，奔偏了，往我这边奔，奔偏了。我从来不说谎话，我天生就会看家，我待人真诚不。快过来，过来，我给你吃的，吃不吃？不吃啊，不吃，那你走吧。没动心的意思。拜拜。你出来。我只想知道养猫到底有什么好的啊？有什么好的？成天都是猫，各种猫，哪儿都是猫，嘴里嘴里有猫，衣服衣服有猫，床上床上有猫，裤兜子里边都有猫，到底养这玩意有什么好的？